繼續聽先陳毅先言。感謝主席。第一点是我们的新法即将要落实了，这个新法的它落实的明确以及新法的内容是必须要被检视的，因为这不是新政，就像刚刚一直讲到，其实这是一个亡羊补牢的事情，所以未来你如果真的为了我们的农田地小组的审议的内容是什么？怎么审核这些农民的资格？而且有没有落实真的是农民去使用这个农地？请务必要执行的明确。过去这7000多件的问题就是没有明确的执行，在未来务必执行明确，而且请让小组的审查的过程，甚至于内容可以公开，请让资讯公开，让资讯公开才有办法让民众去评论到底这样的做法对不对，以及有没有去。可能图利，或者是说让特别的特例又出现，然后造成又无法挽回的结果。再来，到底这个移转的，到底这个农民的权益是什么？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可以来盖农舍？请说清楚。因为就有很多的农民，他们权益上可能他其实还是可以建农舍，但是他却时时刻刻担心他是不是权益受损害。县府在这边又一样犯了过去一样的错误，就是又没有善尽自己的沟通责任。在这个限定这么及时的下来，造成许多民众恐慌，请尽善你们的沟通责任。那这个限定内容是什么？他们实际上权利所受到的相对应的状况是什么？请明确的让我们的民众可以清楚。再来，有关于这个农民资格的审核，也提醒在移转这件事情上，未来移转究竟可不可以还要是这样农民的审核资格，也请明确的去做一些判断跟决定。因为之前有很多农舍的问题，就像刚刚讲到，3年之内就移转的很多，这明明就沦为了草地皮。那草地皮，如果我们大家其实公民都很痛恨草地皮这件事情，要怎么杜绝？移转这件事情，请县府也讲清楚到底会怎么面对跟处理。再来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有关开罚。明明之前就有很多做错的事情，不是现在开始去限制那些新的人不能做，之前做错了怎么办？请县政府也去面对。我们7616件里面一定有合格的、不合格的、违规的，违规有大有小。我觉得县府在这边其实应该要针对这7000多件整理出一些固定的模式，可能30种也好，40种也好，50种也好，不同的模式它应该被开罚的方式是什么？请正视自己做错的事情，可能比如说简单的是把围墙的拆除，比如说是把水泥化打掉，变成生态的区块，严重一点的可能真的到拆除违建，或是轻一点可能是去开罚多少钱等等的这些开罚的原则，请定定出来。违规土地的使用的财罚，请定定出来。请面对之前做错的事情，更甚至于最近有很多人一直在传说，有很多官员坐有农地、农舍等等这些事情，我们不可以有区分，错的对的就去做，不对的就应该取缔，就应该纠正，就应该改变，这是应该我们要做的事情。第三，农业的价值急需不要被复兴的事情。如果今天农业真的有价值，大家还要卖田吗？从小我们就常常被讲一句话，说你在后不好好念书，就回去种田。种田真的这么糟糕吗？为什么我们的家长要这样子跟年轻人讲话？可是明明就有很多年轻人现在想要返乡种田了。我们可以看到的是，现在在宜兰县境内有很多的新农小农，他们百花齐放的在尝试宜兰在土地上的农业的可能性。雪山隧道通车之后，的确对宜兰带来很大的改变。只是相对我们宜兰有一个很大的优势，就是我们有一块很大的市场在台北。我们的农业难道真的没有价值吗？我相信宜兰的农业要翻身、要转型，我们会是全台湾最有机会的一个。为什么我们没有这样子做？到底农业的新政策是什么？请你也要把它端出来，在你禁止的同时，也要让大家看得到未来。看得到未来，我相信土生土长在这块土地上的人，我们就不会想要把这块土地卖掉了。最后，我还是要去呼吁，还有再次的恳请我们的县长、处长、议长、各位议员同仁，还有在场各位乡亲，我觉得我们需要一起去想想，到底我们要的是一个怎么样的宜兰未来？到底我们要是一个怎么样的农业未来？现在的年轻人面临到什么问题？我们遇到了物价、地价不断的提升，食品的安全、薪资创新低，年轻人其实比农民还要可怜。年轻人什么都没有，农民还有一块土地可以温饱，农民还有一块土地可以重新的学习。到底农田会带给我们的好处是什么？宜兰的农地一直以来不只是喂饱了我们，宜兰的农地更创造了一些经济跟景观的奇观。宜兰的观光也是源自于我们的农地。没有农地，我们就什么都没有了，年轻人也回不来了。一块地卖出去之后，它可以给你的报酬就是那个瞬间的钱。
可是我们年轻人再也回不来，我们再也没有办法去实践到底农业可以带给我们什么想象。恳请在场的所有大家，尤其是我们的官员，不要再用选票这件事情去想，请用你们政治上的责任，为一个永续的未来去着想。我们到底要一个怎么样的宜兰未来？我们应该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是正确的？我们想要留下的是什么？恳请大家思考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实践跟行动。谢谢。